来看，为着落实总统热情着要强化离校医疗照护的政策，即马卫福部是宣布7月份开始，无到7岁囡仔就会当增加6届的发展体检的服务，会包括大动作、幼路的动作，甚至是语言甲社会发展4个面向，互一寡囡仔会当量早发现、量早治疗。这3岁囡仔这进前因为情绪问题去病院看医生，家长阁怀疑是自闭症。后来经过儿童发展体检量表检测了后，发现主要问题是动作迟缓，不是情绪障碍，而且伊情绪是因为动作能力无够，才有生气反应。好佳在经过早疗复健了后，即卖筋膜动力有改善，情绪也稳定真多。之后，我们又在做了这个神经学检查，就发现说，这孩子其实肌肉张力是先天比较偏弱的一个状况，对，所以呢，其实他是属于一个先天性的发展障碍的一个孩子。为优化离校医疗照护，卫福部国健署宣布，为7月初1开始，专门针对未满7岁囡仔增加600个儿童发展体检服务。由受过训练的儿科、家医科或者是幼儿专职医师，针对囡仔粗大动作、精细动作、语言认知甲社会发展等4大面向来进行体检。如果有异常没有通过，那就透过电脑直接转诊到这个所谓的联评中心。在医师方面来讲，如果有异常转介，我们再给予每一位异常个案的250块钱的一个协助。国健署强调，希望透过标准化体检工具，找出囡仔发展迟缓的原因，早疗早发现，掌握黄金疗愈的机会。虽然即卖人囡仔生较少，按过每一个拢爱较好。记者综合报道。